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。那么我们这一集的节目里面呢，要带大家这个进一步的认识毕氏定理和根号。那如果看影片的人是老师的话，你可能会发现有熊老师花蛮多的集数在介绍毕氏定理和根号的。那相较之下，也许后面这个被认为很难的这个配方法，我们不会花那么长的篇幅去介绍，因为我觉得你假如我用一个方式把学生教懂了，然后剩下的部分只是练习的话，那个就是剩下的部分只是练习哈。我们不会在节目里面做重复性太多的练习。那相对之下呢，根号或者是这个毕氏定理哈，看起来好像很简单，可是其实它有很多的小技巧可以补充给学生。那补充给学生不只是让他们算得更快，也可以让他们有更多层面去接触它哈，可以把这个根号的概念哦，抽象的这种运算呢，就是练得更熟啊。因为这样子频繁的接触哈，不是为了练习啊，而是说因为频繁的接触而可以更熟悉哈，更融会贯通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这个上一次的这个问题里面呢，有这个计算第三边长的问题啊。那其实我留下来的这三个三角形呢，啊，它是这个很常见的三角形，我们可以用毕氏定理来求3平方加4平方是9加16是25，开根号，我们这个边长一定取正的，所以这个是5啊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是9加16开根号，那这个的话呢，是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会是 2， 所以是 1， 好，加1平方就1嘛，加上不知道多少的平方会是224，对吗？所以 x 平方是3齁。所以 x 其实是根号3齁。这里其实是根号3。对吗？那这里呢齁 ,1 平方加1平方开根号，也就是1加1开根号齁。这就是根号 2。这就是我们齁那个时候说这个毕达哥拉斯他没有办法回答的问题齁。你看我们已经可以回答了，我们比他厉害。这个就是学教育齁，还有这个知识传播的价值。我们现在所学的数学都是花几千年，人类花了几千年的时间累积出来的。来，那由此那老师们都会让学生们背一系列的这个以3、4、5为例的完整的这个毕氏定理，三边都是整数的数字，我把它称为毕氏数啦。那我们可以来这个列一下这个表。那在接下来的两堂课里面呢，会带大家用不同的角度去认识这一些数字，也就是说我们不只是把它背起来而已，可以让它跟我们跟它可以更熟一点。那首先一步就是把它这个表列出来，所以3、4、5，那底下两倍是6、8、10，你会发现6平方是36，6平方是36加上88 64是100，所以6、8、10刚好也是，那其实它就是乘以几倍都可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A 平方加 B 平方呢，如果它就会等于 C 平方的话，你现在把 ABC 都乘两倍，就是 2A， 那么它的平方加上 2B， 它的平方，那合起来就会是 4A 平方加 4B 平方，对不对？这样子就会变成4倍的 A 平方加 B 平方。那因为我们知道 A 平方加 B 平方是 C 平方的嘛，所以它是 4C 平方，所以它就是 2C 的平方。所以呢，如果我把它三边都变成两倍，那一样会符合毕氏定理。好，那其实变几倍都可以。所以说除了这个3、4、5还有6、8、10还有这个9、12、15，那请大家要写到你的笔记本上，不要觉得说哦我知道了，变两倍，好，可以。请写，那写下来不是为了，就是只是为了让你抄而已，抄一遍而已。我们可以透过列这样子一个表发现一件事情，再乘以4倍是4 12，好，不是4 3 4 12，好，12 44 16 20 15 22 5，那到此哈，那我们可以看到怎么样呢？就是你会看到这里有12，这里有12，这里有15，这里有15，这里有20，这里有20，对不对？好，其实我要的话哈，我现在列的都是整数哦，
所以如果我要的话，我也可以列一个，比如说，来举一个例子，这个。7.2 9.6 12 OK， 举一个一个，这也是这三个也会符合毕氏定理，这是 2.4 乘 3， 这是 2.4 乘 4， 这是 2.4 乘 5， 那就会有一个 7.2 9.6 和12这样子，这三个也会符合毕氏定理。那你就会发现我为什么要列这样子一个表呢，就是在这里要提醒大家，当老师出题目给学生，常常出齁、哦、符合三四五比例的数字之后，学生可能就会有一种坏习惯齁。齁、哦、齁、哦、12是3的话，所以4就是多少，诶没有人跟你说12就是3齁、哦。12它可以是3，这边也可以是4，这边也可以是5，这边它也可以根本跟三四五没有关系。齁、哦、那到底要怎么样才可以确定它就是比如说9、12、15、哦、要凑足条件，这个条件我们等一下再讲。就是透过这样的表让你知道说，我们不能够随便抓到两个数字说哦啊这个 12,15, 我知道啊这个就是 9, 一定吗啊有一些条件啊。来我们先把它这个数字标出来啊 ,50,23 乘以两倍 ,12,4,25, 啊你看我这里有 24, 如果我把这边345乘以6倍的话就有 18,24,30, 那这里也有 20, 对不对，那再来三倍15,36,39,差不多。72,425也是一组齁 ,72,425,14,48,50, 差不多。那如果有的老师他还会教到学生多记的话，那可能还会再记到一个是 85,17, 那可能还会有一个是 9,40,41, 齁。所以总共有这个五大类。这样子，那像这样子把这个表补上去哈，有吗？那到底什么情况下可以使用？刚好就是3:4:5哈，我们后面的几堂课里面会再详细的介绍一次。在这里先简单的说，好，你要先抓到它是直角三角形，这是前提。好，第二，你要知道你的这个三四五的位置，它到底是在骨上还是在斜边上。或者它有特殊角度，你已经知道它的特殊角度了，这样子你才可以使用它的这个特殊的比例。那我们这一集呢，好，刚才有说我们要练，除了这个介绍一下这个毕氏数的组合之外，我们要来讲解一下前面留下来的问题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求下列各数的完全平方根呢、啊。这种问题你如果没有办法直接看出来是多少的话，一个绝对可以做的方式就是化成分数。举例来说齁，这个 0.729 它就是1/729。对不对，那729齁，你如果没有办法看出来，那就是拿去做这个短除法齁，做质因数分解。不过我们之前好像已经做过了，它是27的平方。它是这个3的6次齁 ,9 乘81嘛。所以它是27的平方，所以这个开出来是27啊，下面1万开出来是100嘛。所以假如说这个它的平方根就是这样子，这样子的话呢就会等于正负的 27%， 所以其实是 0.27。 那你会发现诶它有一个0，可是在这里就没有了，因为平方出来它位多一位。这里也是一样，1/4啦，这个 0.0004 其实是1/4，那讲1/4的平方根，我想应该这个大家就可以开出来了，就是 2%， 就是正负 0.02 差点讲错。10.24 如果你有记得的话，10.24是2的10次，所以这个是1024的 1%， 它是 1/2 的10次，所以它去开平方根的时候呢，它去开平方根的时候呢就会变成是10的2的5次，2的5次是32，所以 10.24 的平方根是 3.2, 奇妙吧。好，一又
16/9， 那一又16/9的平方根哈，一又16/9是16/25啊，所以把它拿去开根号，所以是正-4/5。然后好，求这个的值3025啊，你可以拿去这个猜看看哦，或者是你如果有印象的话，我们先把它写成它是3025%。3025是这个5630放在百位数后面接25，所以这个其实是55的这个平方齁，你会发现它是11的倍数有没有，这个第二位第四位和第一位第三位合起来是5嘛 ,5-5 是 0, 它是11的倍数。所以这个其实是55的平方齁，这个是10的平方，所以它开出来是10/55。啊，没有开掉了，没有根号了。没关系，就写10平方和55平方哈，所以这个开出来是10/55是 5.5 嘛，写小数也可以，写分数也可以。那要不要正负号？不用，因为它写成这个根号形式就是正的，这个情形才会是有正负号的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它是这个根号的25/49哈，这就比较简单了，5/7。那这里是这个写一点，它写跟写成一样齁，这个是一个科学记号。科学记号呢，那我们透过指数率你可以想象齁，一个就是你透过指数率去拆开来齁，把它拆开来。或者我们可以先补两位给它。它其实是625乘上一万。对不对，那一万自己本身是100的平方，所以它可以开出来。这边是根号625。如果你熟的话，其实根号625是25。这样子。来，好，上一次的作业呢，我们挑一两个来看看哈。这个一除根号5，也就是根号5/1，那我们说要标准化哈，所以上下同乘根号5。其实这个是5/5，我就用嘴巴讲的，我就不写了。来，那接下来的问题我们挑一题来做咧，这个根号2/-(-33)这一题，所以它是除的，除的的话我们先换成乘的好了。好，接着做约分。做约分的时候，根号33和根号55有一个根号11可以约，负负会得正齁。那所以这里剩根号 3, 这个是3根号 5。那根号2跟根号4可以约，根号2和4可以约根号 2, 我们之前有介绍过。4约掉根号 2, 剩2根号 2。就是它4是2乘2嘛，你把一个2拿出来，拿去跟它约根号 2, 还会剩根号 2。所以留下4根号2。同样的道理齁，这个根号3这个3齁，所以其实它约掉的时候可以约齁，是说约了之后又要有理化就不约了。所以这个是3/5/2(6)上下同乘根号5是3/2(30)。根号30开不出来齁，你不要觉得它很大，因为它就是2×3×5，所以就是没有开不出来。好。来看之前的这个第七集留下来的作业哈，这种问题很常见啦，根号的 x-3、x+2还有 z 哈，那他们三个根号合起来是0，那它其实它的关键就是说，因为根号一定要大于等于0啊，可以吗？因为根号任何数一定要大于等于0哈，所以三个正的或大于0的数加在一起，其实他们一定本身都是0哈。所以 x-3=0，x=3 啊，那同理哈 ，y=-2，z=0啊，所以题目所谓 x+y+z 就是3+2+0=1，这就答案了，可以吗？那同样的齁，这一题跟上一题是一样啦，只是说它把它列成
这样子，那他希望你去解一个二元一次联立方程式。所以从题目这里说的说明我们可以知道其实 x 加 2y 减3等于0，所以 x 加 2y 等于3，然后 3x 减 y 等于负2，然后解这个二元一次，所以其实 y 等于 3x 加2，2y 是 6x 加 4, 所以再加 x 是 7x 加4等于3。什么 ?y 上加 6x 加 4, 对啊，好，所以 7x 等于负7分之 1,y 等于 ,y 等于这个带进来齁。负七分之三加二啊，好，那这样子是负七分之三加七分之十四，所以是七分之十一啊，这就是这题的答案，对吧？再来看这一题啊，这种问题在国中比较少看到，但高中就很常看到了。那但是也不是不能会的，它不算超出范围。他这里写这个 x 减3小于等于0，那其实我们在上个学期讨论不等式的时候有提到过，就是说这个根号它一定要大于等于0嘛，结果他现在跟你说它小于等于0，好，错了吗？没有错，因为其实还有留下一个小小的空间，它刚好就是那个空间，它又大于等于0又小于等于0，因为它就等于0，所以其实这件事情它就是要告诉你 x 减3的根号等于 0, 也就是 x 等于3。所以带进来这个236加4是 10, 这个是根号 10, 这样可以吗？好。接着这个问题我们来练习一题看看，这个算比较难的这个，根号10加根号15的平方，所以它就是 a 平方加 b 平方，所以是 a 平方是 10, 根号10的平方嘛，根号数的平方是15加 2ab, 加 2ab, 加 2ab 的话呢，这个是两倍的根号150。那这个根号150其实可以抽25出来，它是25乘以 6, 所以这个是这个根号150是前面合起来是 25, 后面这里是5抽出来是10根号 6, 可以吗？我们顺便把上面这个算了，这个是2加3加2根号 6, 所以是5加2根号 6,那为什么顺便把它算了呢？你会发现下面这一题的结果刚好上面这一题的5倍，对不对？它是5加2根号 6, 这是25加10根号 6, 它刚好差5倍。那其实这里面括号这个根号10根号15刚好是根号2和根号3乘以根号 5, 那它平方嘛，所以它里面是它的根号5倍，它平方完就是它的5倍，所以这个是这个的5倍。好，那刚才呢我们写到这个作业里的几个化为取根号然后标准化的问题，那在那个阶段因为我们还没有学标准化，所以我们所留下的题目都是你可以把它变成是小数，或者是你可以看到你可以猜出来它刚好是多少，但是在自从我们学完标准化之后，你要留意像这样子的问题 0.004 它标准化完是多少？哦 ,0.2 错，哦 ,0.02 错，哦 ,0.002 好也错。那它到底是多少呢？我刚才就有说如果你我们要如何判断它是不是刚好会变成小数，就是它如果是的话，它一定会有这个百位或万位嘛，就是它的这个小数位数是偶数次的，所以它到时候10才可以开出根号外面。那它显然这里是千分之十，这个是开不出来的，其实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化成分数会比较好写，而且最后也是得化成分数。千分之四的话呢，那它其实是这个
十根号十分之二，那我们上下同乘根号十，所以它其实是百分之二根号十，所以它是没有办法写成小数的，因为你二根号十不知道是多少，写不出来，对吗？那我们不知道是多少啦，实际上它有一个数字，但是我们不知道是多少。来看这个哈，写成科学记号，它是 2.16 乘以10的4次，那么它是216,00，对吗？216是多少？如果你还有记得的话，216其实是这个6的3次，所以它这边呢，其实是这个6的3次乘以10的平方，那么可以抽出一个6平方和一个10平方，所以抽出60出来。这是这一个，来看这边哈，我要去把它标准化，上下同乘根号6，这边留下来的是6分之这个乘根号6，那2根号3乘根号6，因为根号6自己本身是根号2乘根号3，所以到时候它这个根号3跟根号3乘起来就是3，对不对？所以它这里3 2 6，所以这边剩的是6根号2。同样的道理哦，3根号2乘根号6，那3根号2又乘根号2，这里就会产生一个2了。236，所以这个是6根号3。可以吗？然后我们可以一起把6约掉，所以留下来是根号2减根号3。这个值是负的，这个值是负的。这样可以吗？就是在这里带大家练习，包括也许没有办法变成小数的根号，还有大家包括运算，包括这个科学记号的转换，还有带大家去计算，我乘根号6的时候呢，其实根号3乘根号6会变成6根号2，这里有2啦，根号3乘根号6是2，是3根号2，那根号2乘根号6是2根号3，就是在这题带大家练习一下。一样是刚才有看过题目的另外一个形式，就是在这个问题里面，我们看到他说，如果 2x 减1大于1小于7，然后根号 y 大于1小于2，那这样子的话，请问底下这一条的值是多少？好。那其实这种问题，就是我们前面在讲到一个括号平方开根号，你要去判断这个括号到底是正是负吗？可以吗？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嘛。那其实这一个绝对值4减 x 跟这样子括号4减 x 括号平方开根号，其实是同样的意思。所以都是要去判断这个是正还是负嘛。那它在这里就是给你这个提示。2x 减1在7到1之间，所以 2x 在8到2之间，所以 x 在4到1之间。同样的这个根号 y 呢，它在2到1之间，所以 y 其实在4到1之间。所以其实 x 和 y 都在4到1之间，那它比3大，所以这个是正的。这个是正的。比4小，所以减5是负的，这个比1大，所以用1去减是负的，然后用4去减却是正的，因为它比4小，所以最后你式子留下来的会是这个，这个是正的，所以你可以直接把平方和根号拿掉，留下 x 减3，这个是负的，所以留下来的是这个减掉这个负的 x 减5是减掉5减 x。题目出错，这里要写加，没关系，不影响我们刚刚的计算，只是如果写成减的没得算的。来，然后接着这里这个因为它是负的，所以要倒过来减，所以它留下来的是 y 减 1， 然后这个是正的，所以留下来的是4减 y。 好，那于是这个 x 减 x y 减 y 都会消掉，留下来的是负3加5减1加4 ,2 加3等于 5, 这是这题，可以吗？
就是大家了解到说这样子的题目哈，其实它是让你去判断这符号。那我们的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哈，下一集开始呢，我们会再进一步的去介绍毕氏定理的，尤其是特殊三边长要怎么使用哈，还有它各种不同的这个应用的情形哈。那我们今天上到这里。